Earth, is the only known place in the universe with liquid water on the surface, thereby having unique. 珠山头水库上游裸露的底泥早被晒干，干硬皲裂的地面无法想象这是水库。 我的名字是王佳音，我的作品和灵感来源是全球暖化导致很多地方出现土地龟裂，所以在设计上我选择了皮革最原始的颜色褐色作为主色，运用不同大小的皮革和自然的纹路来呈现出土地龟裂的感觉，在服装整体上也呈现出了最原始的感觉，同时也想呼应大家多多关注全球暖化这个议题。